女的吃了美容养颜的。啊，女的吃了美容养颜。啊，那男的吃了呢？大叔啊，喂，这个鱼油多少钱一斤？这个鱼油2块钱一斤。啊，给我来一斤鱼油。好的。哦，红烧的吃哈。好好好，可以。哦，还有这个小虾多少钱一斤？小虾。小虾25。25，再来一斤小虾。好的。啊，我炒一个小河虾。啊，这个虾是哪里的虾？是盱眙水库的。啊，水库的。对，当地的。啊，野生的是吧？野生的。啊，好嘞好嘞，给我来一斤。好的。大叔啊，喂，这多少钱那个一共？一共啊，一共五十七啊，五十七啊，好嘞，55块钱五十五，好好好好好。哎，这不双峰哥吗？哎，老六你来了，来来来，哎，我炒一个那个红烧的那个叫什么鱼油？啊，鱼油是吧？鱼油还鱼子啊？好的，啊，再炒一炒啊。哎呀，啊，哎呦。这个一直在刷锅的路上是吧？哎，你看这小锅刷的干净吧？给你先煎一下啊！啊，好，先煎一下。哎，哎呦，哎呦，红烧啊！好的。啊，把鱼子啊，先放进去煎一下啊！不要炒太碎啊！先去去腥啊！啊，先去去腥啊！有腥味儿，煎点锅。人家叫你那个刷锅哥，是因为你喜欢刷锅，还是喜欢？哎呦呦呦呦，慢点啊！啊，慢点慢点。不是我喜欢刷锅，是我炒个菜，你不刷锅，它不，它粘的那些都不干净，知道吧？不干净就搞卫生是吧？哎，然后，啊，我以为刷锅是那个刷锅嘞。我们这一吃的应该就把卫生搞干净一点。啊，这个怎么做好吃？红烧。红烧啊，这么红烧，你猜猜这个鱼油和这个鱼子多少钱？这些啊，这些在我们这吃的少啊，也就是20-30块钱吧。20-30块钱啊？哦，那你还怪会猜嘞。鱼油加鱼子是22块钱。哎呦，有没有有样的哈？现在也有样了。大家伙拿那个笔记本啊，大家伙拿那笔记本啊，记一下啊，哎。放点料、啊，是不是油放少了？行，行，再加。哦，葱姜蒜啊。哦，炒菜后放油也可以是吧？哎，哎呀，哎，这锅电台不能了。嗯。行，主要这锅不粘。啊，这锅不粘。好了。啊，这就好了。好了。啊，这不用加啤酒去脏吗？要要的，要的，要的。啊，要加啊。哦。加点这个酱油碰碰啊，是不是学过这个啊？学过没有？学、啊，基本上都学过啊，基本都学过啊，是自己学的还是自学成才什么的？自己看，自己看的啊，一看就会。师傅领进门，修行在个人啊。加啤酒啊，哦、啊，还是个雪花啤酒。雪花啊，嗯，啊，有人陪你雪月风花，没有人陪你勇闯天涯是吧？哎，加点水啊，再加点水，啊，再炖炖，哎，大火把汁收干就行啊。加点味精，盐，还有一个胡椒啊，再加胡椒还要，哎呦，那不得了了。为什么这个鱼漂鱼子什么的咱们这边吃的特别少？这边吃的少，你像我们在苏州的时候、嗯、那鱼泡红烧鱼泡吃到名菜啊，吃到名菜啊，啊，好吃是吧？对，南方人都喜欢吃这个鱼泡、啊、这里边我就喜欢里边那个鱼油里边的胶原蛋白，哎，那玩意吃我觉得很软，这都是胶原蛋白哦、女的吃了美容养颜的啊，女的吃了美容养颜啊，那男的吃了呢？男的效果不大，男的效果不大。哎呦，哎，这个刷锅哥也是个人才呀、啊，什么都懂啊，上知天文下知地理啊，是吧？嗯，好、啊，哦，加点辣椒，哎，加点辣椒，哦，调调颜色啊，调调颜色，哦，您会调色哈、啊，搭配一下，哦，金黄搭配，哦，搭配。啊，再加点香菜，哎，这就好了。好了，哎呦，这就出锅了啊！出锅，出锅，出锅！哎，我看看啊，慢点啊，出锅了。哎呦，谢谢锅哈、啊，嘿，哎，哎，掉了，掉了，掉了。好了，好，这一锅，嗯，可以了吧？在外边我估计不得卖个50-60啊，那少不了，少不了啊。好嘞，好嘞，好，谢谢啊，放这啊。啊，好。
二十来块钱啊，满满的一大盘。哎呀，真好，这一桌百来块钱。